Hello，大家安安哦，我是安石。那我们今天继续来玩这个孤独的邂逅。好，这是已经是最后了，对啊，希望是这一集能今天顺利的跑完，对，跑完真结局。好，我稍微查了一下，其实现在蛮后面的，所以说，前面有三个坏结局，可是我们第一个坏结局已经换过去了。所以说，我稍微等一下再跑一下坏结局，让大家看一下。我自己想看一下那个第一个坏结局是什么地方。好，小奈安安哦，龙峰安安，小不点安安哦，一桥安安，孤独安安哦，还有K Cars 52332安安哦，你好。如果你也想跟大家做一样的名片的话呢，可以到我的粉丝团留言哦，我就可以帮你做名片，做昵称，对。好，所以说就好，所以说我就等一下，我就跑一下那个坏结局，在一点点前面的地方，应该马上就遇到了。OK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之后要不要开什么聊天台什么的？我觉得，其实我在那个粉丝团留言也没有留什么特别的，以后会增加一些互动的东西，对吧？例如今天什么状况，或者是发生了什么好玩的事、有趣的事情之类的。OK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这是我们已经走到了。我看一下。好，我们上次走到这边，可是我想看一下那个坏结局，所以说我们快速的跑一下剧情，让我们看到坏结局这样子。好，就快速跑一下。好，就很快速啦。所以说，因为这边念过了，就是在上一集的时候，所以我这个地方就快速跑掉，因为我们只是要看真结局而已，不，那个坏结局而已。好，我们就快速的走完它。其实我真的那个时候没有注意到那边有个坏结局，我觉得有点可惜。就是在感谢追随哦，感谢 Curse 的追随，谢谢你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快速跑吧。对，如果昨天没有来观众没关系，就。我等一下记录档就会 po 上去了，就所有的记录档都 po，我就不会再堆了。因为今天有稍微再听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有一些口误的地方，或者是 不要重按啊，重按没有意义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觉得这个超远的，我很后悔，就是上次就一直盖那个存，把那个存档盖掉。什么？为什么？什么东西？为什么？哇，这个好远哦！我觉得这个记录档要跑5分钟才跑得到那里。总之，我们想看那个坏结局，就只能这样子了。就大家忍耐一下。哎，绳子。得到了绳子，得到绳子，我们就可以从这边下去了。好，我们就救到了我们之前失散的伙伴。其实这边其实蛮长的，你不要慢慢来啊！我今天想玩玩呢、啊。刚刚是不是有人闪现啊？我没有看到啊，有吗？好，就快速的跑一跑。哇塞，我都忘记这边要干嘛了。
这个宝石也是跑剧情，会拿到四个宝石。这边在讲就是以前我们，这个女生就是被囚禁，后来我们得到讯息是这个女生被囚禁，就是这个黄头发女生被爸爸给，关在这个地方。好。也不知道为什么他爸爸要把他关起来。对，其实我们现在就是玩到后面那么多地方了，可是我们其实还不知道为什么他父亲要把他关在这个房间里面。对，好，继续的跑剧情，得到剪刀，得到剪刀，诶，这边可以上去吗？哦，我们先不要理那个，我们先得到剪刀，先把那个布偶剪开。好，这个房间是之前那个女孩子被囚禁的地方，就是那个金发女生。她说这罗会看得懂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刚看到什么关键字？等一下，什么？罗慧君好像很适合穿呢。你总是说白风君的事情呢，你喜欢他吗？喜欢哦，哎，原来他喜欢他哦！天哪，我现在知道哎。好，哎，奇怪，那我们要做什么？我突然忘记了，虽然只是昨天而已，可是我都忘记说我要做什么了。哎，我们要做什么？敲开这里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敲开。哦。好吧，需要罗慧君过来，他才会把那个敲开。所以钥匙是在哪里拿？我忘记了耶。上的锁。哎，我们要去哪里拿钥匙啊？我真的忘记。天哪，虽然只是昨天的事情而已。哎，钥匙在哪里拿？如果有人记得昨天发生的事情，可以告诉我一下。哦，宝石这里啦。然后这是他的后母给他的一个，这是他的爸爸跟他母亲死掉了以后呢，他爸爸就去跟另外一个女生结婚了。对。可是他原本妈妈把他关在这里，我们不知道他原因是什么。其实我们还没有得到这个样的讯息。好，得到了钥匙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罗慧君救出来。救出来以后，就晚安哦。其实我刚刚一直，我们现在就可以闲聊一下嘛，反正黑猫晚安哦，刚漏讲了是不是？好，就是其实我有点还不太确定我在我粉丝团里面要打什么东西，可是看大家想要知道什么，我就打什么好了。好，这是罗慧君。好，我们在这个时候这边感觉罗慧想跟风谷告白，可是风谷以为他 以为他又是要找他麻烦了。我刚只是漏讲而已啊 好，哇，其实这边很远呢。我们竟然在这个地方竟然没有存档，我觉得真的超奇怪的，超神奇的。我们昨天的存档点竟然没有存到那里，我真的觉得很惊讶 稍微看一下，免得漏掉东西。好，没有。一拳安安哦，好，那这边也解决了，再是这里，去重新读那个德文，幽静安安哦，等一下他可以做玩偶了，这不是我的问题啊，是你房间太脏了。罗辉国中生发育那么好，
啊，现在国中生都很厉害的啊。不过再看一次，我发现有很多相同的人，这些人都是相同的人啊。啊，有罗慧君帮忙，果然我们的主角就比较有力了。你们昨天不是才见面的吗？啊，不能这样讲啊！我就是帮助你们解决那些蟑螂啊，是不是？不然他们躲在什么奇怪的地方？有蟑螂就是有原因让它进来的啊，不然就是你房间可能跟外面有什么可以让蟑螂爬进来的地方，不然正常而言，蟑螂是不会进到家里面的啊。请不要对女孩子说这么无理的话。没有啊，就是不要在房间吃东西啊，或者是在房门的下面，就是用那个防止东西跑进来那个叫什么东西啊？那个特例屋有卖，就下面可以防止就蟑螂啊，或者是动物这样爬进来的一个，像很多毛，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我忘记个名字叫什么了，对。房间有这个东西，就防止有东西爬进来。可是，在那个厨房那边其实也有，我们也有做门，对。所以目前就是家里就没有什么蟑螂什么的。好，那我们这边直接走。牙齿安安哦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。我也玩那个坏结局，所以说，好，其实我们不知道这个角色是谁。在天花板，你快点把它弄下来啊！其实你可以拿一个盖子，把它就拿一个像碗之类的东西吧，就把它遮起来。再你把它遮起来，顺利把它遮起来以后，你再拿一个纸板，这样子从下面吐进去，你就把它带走了。今天还是多存一点档，没关系啊，我刚有存啊，主要是要看那个坏结局啦，所以说我想看那个坏结局，所以说这边想快点跑一跑。快速的跑完这个地方，而且牙齿刚刚不是在开台吗？好，快速的跑完这里。早知道我昨天晚上就跑了，因为我一直忘记这件事情，真是。蟑螂就穿上我的脚。好，这边的，你是说蟑螂吗？还是什么？好，这边我们就得到了一把钥匙。其实要是跟他讲第二次话，就可以得到钥匙了。获得脏脏的钥匙，脏脏的钥匙。好，得到脏脏钥匙就这边了。我们这边就可以得到一个坏结局。好，那我们就走吧。好，只要时间。我的印象中，只要时间超过，就可以得到坏结局了。我们就慢慢走吧。我们就停在这里好了。反正我们就是要玩坏结局。被抓到了，对不起。爱玩，我想看一下下面有什么东西啦。我们直接在这里等就好了。哇，他这样追着，好，OK，我们就在这里等，把时间等完，就可以收到一个坏结局。啊，还有35秒，25秒，好久。之前去萤火虫找萤火虫的时候，森林里有一只蜈蚣从我可爱的猫爪上面爬过。你那么可爱的猫爪是什么东西？什么是你可爱的猫爪？听不懂啊。在你房间就是会飞的，会飞的。
啊，那你要注意哦，它可能在别的地方产卵了，要稍微，哎，时间超过了耶，所以时间超过也要走过去吗？哎 我那一颗忘了拿了，怎么办啊？要三颗石头，哎，你还是拿棉被把自己包起来吧，我觉得这不是个好主意啊。好，好烦哦，在这个地方这样走那么多次。拿三颗。好，我在这边等着，应该没问题了吧？真是的，气死我了！我天，因为我刚刚完全没有理啊！我刚不是说我开完台，我刚关台以后我就出去吃东西啊，我现在才回来啊，我根本就还没有按 line 啊，刚只回了朋友几句话而已，我还没到首页。哎，好，时间到了。带入宝石，这时间到了哦，我懂了，时间到的话，风骨就死掉了。风骨，痛苦，露出痛苦的表情，逝去的风骨，用空洞的眼神看着这边。对不起。哦。这是第一个坏结局，手掉，就是风骨被自杀了，被自杀了，被杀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坏结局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玩喽。怎么又是让风骨死掉？好，这次我们就直接玩。好，直接就开始玩这个我们昨天玩到的地方。对啊，那个坏结局，简直是风骨死掉，太夸张。可是这边都有怪物哎，我要怎么过去啊？哎，这相机来了！为什么这种地方会有铲子？得到铲子？没有啊，它这是风骨风啊！哎，它是什么风？风骨光啊！哎，那这边有东西吗？避免有什么危险，我们还是直接进去看看。哦哦，OK，那这边是不能进去的。看来又是我的运气救了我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喽。哦，我刚讲错了，RC 啦，我讲成 line RC 对，好，作者跟风骨有仇吗？不知道，已经没有必要，已经没有必要到那边。哎，是空的。哎，这边有裂痕，之前有吗？洞的深处好像有什么？有什么呢？是什么呢？你们是什么对话？哦。啊！吓死我了！隐藏的房间吗？好，我们进入了隐藏的房间。好，怎么了？不，总觉得这里有股寒意，感觉很不好。这家伙只有在不好的预感的时候才经常猜中呢。这里待久不太好，快点离开这里吧。又是给我15秒，给我30秒的时间，给我1分钟的时间。我要干嘛？我要做什么？现在我要做什么啊？呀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个时间搞不好又是一个坏结局。我们稍微再存一下档。腐烂的房间看到尸体，怎么了？里面好像有钥匙孔的东西，是什么呢？是什么？上面好像有什么，不过。够不到呢，有什么东西可以垫脚就好了。垫脚当然就是这个东西啦。不是这个吗？不是空的箱子哦。还是说是那个女那个尸体？好恶心！怎么了？腹部的附近好像有东西在动。蛆虫吗？兔子啊，不，老鼠，老鼠，老鼠，好脏！好像叼着什么呢？快点追上去吧。他应该叼着钥匙吧。好，我们故意就是让时间超过。你是？
咦，骗人！因为你是。对，时间超过也是一个坏结局。哎呦，这谁呀、活埋哦哦，所以说这里消失的两个人都是会变成那个，刚刚风谷消失，现在刚刚是罗辉被带走了，就这个罗辉喽。好吧，这样我们就收到两个坏结局了。天呐，罗辉也死了耶！所以要抓老鼠。哎。这只老鼠嘴上叼着什么呢？获得小小的钥匙，小小的钥匙啊！逃跑了，好，快瞬间移动了。好，把钥匙插进去。什么？什么声音？有什么东西掉下来的声音呢？去看看吧。什么东西掉下来？这边。好，带走吧。获得了宝箱，宝箱就可以放在这个地方，让脚垫上去。哎，可是我还蛮重的耶！快垫，是。好，那我们就成功上来了。月空君在吗？快去找。好啦，这个吧。哎，怎么了？就这里的土特别软，这里好像刚被埋进了什么一样。不会吧？是罗辉吗？我刚不说铲子吗？哎，铲子不能用吗？月光君在吗？怎么了？有找到什么吗？铲子，快把刚刚铲子给我，快一点！知道了，接过了铲子，来不及，还来得及。白风，给我撑住啊！哎，还真是神，快点出来啊！这个头发的颜色是找到了，风骨，白风没事吧？没事，他还有呼吸，帮我接下他，接他下去，接他下去。哦，天哪！所以被活埋哦，天哪！所以刚刚我们得到坏结局，就是因为时间超过了。所以我们刚刚在右上角那个在跑的时间，应该是。对啊，在右上角跑那个时间应该是那个会不会死掉的时间，所以时间超过就是死掉了。刚风谷也是，就时间超过就是一个坏结局。好，白风听得到吗？振作一点。这里是 醒来了吗？月光君，我到底是……还有为什么我的身上的衣服那么脏？刚刚被人活埋喽！你呀，真的不知道。哎，什么？被活埋下去以后，应该没有经过多久时间吧？立刻把你挖上来，所以你才得救的，稍微感谢一下吧。是的，非常感谢你，月宫君。不是我救你的。哎，救你的人是那个家伙呢？咦，风谷君，为什么倒下了？因为累，所以睡着了。让他稍微休息一下吧。风谷君他救了我。哇，他们又要真的，原本罗辉就喜欢他了。哎，我变罗辉了，天哪！小玉安安哦，等一下，看一下小玉的 ID，每次都会记错小玉的 ID。OK，六神安安哦，黑猫我就去吹电风扇或开冷气啊。哇，灵感竟然是零哎，是怎么回事？所以我变成罗辉了，国中生。这边没有支点了，所以说存下去。风谷君在，那字怎么念呢、是在做什么梦呢？娜娜，白风他很棒吧？我懂，我懂，那个美貌、胸部的大小、形状，真受不了了。什么胸部的大小跟形状？形状是什么？只看胸部啊，这家伙。虽然我是能懂你的感觉啦，对吧？对吧？男人的话就看过去吧。风骨，你也是这么想的，对吧？不，
并不会，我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呢。哎，是吗？哎 也好也好，还有啊，这么说起来，感觉风谷真的很不会看气氛呢。该说是很难跟他讲话吗？毕竟是学年成绩第一名的人嘛，对话等级配不上他了。不过，不管脑袋再好，一起玩会很无聊，家伙还是很讨厌呢、啊。OK，也是呢。所以说，其实风谷他自己被别人排斥，其实他自己也是有一点点的，怎么讲，不会与人相处这样子。对，其实相处是一门学问啊，对啊。肮脏，对吧、啊？风谷君，快起来！哎，白风，你在做很严重的梦呢，没事吧？我是没事啦，白风，你才是已经可以起来了吗？这什么意思？可是脸色很糟哦，再休息一下如何？怎么了？说真的，你怎么了？风谷君，你为什么救我呢？就是很讨厌人被埋在那里，大部分都去救他吧。啊，你刚刚差点就死掉了耶！当然是要去救啊。可是你不是讨厌我吗？是讨厌啊。那你为什么？你从刚刚开始到底想问什么啊？讨不讨厌跟帮不帮助有困难的人是没有关系的哦。风谷起来了吗？起来喽，白风看起来也没什么事呢，差不多该走了吧。在那之前，我想先看看刚刚那个箱子里面。说的也是呢，那就稍微看看吧。啊啊什么？就是那家伙，风谷他啊，就是那样子的家伙，风谷他啊，月宫君，嘴巴很贱，完全不善于善交。对自己非常诚实的烂好人笨蛋，不过那家伙啊，如果有人在困扰着他，没有办法放着不管，也是能够为他人哭泣的家伙哦。好，黑猫拜拜。怎么现在才要吃饭？现在9点半了耶！明明是个胆小鬼，却会跟到深夜到废村来吧？这边的事情而已，但听起来可能没什么。那家伙其实底子是个好人呢。你刚刚问过吧，我为什么会跟风谷这样子在一起？像那个家伙一样，不自觉的毫无心机地为别人尽心全力的人并不多呢。我还蛮喜欢他这一点的。告白了，他其实在帮忙做球吗？做球给 月宫君、白凤，快点过来。好了，走吧。好的。这图很漂亮，好大箱子，里面到底放着什么东西呢？而且又想找这个尸体怎么办啊？有点臭，放着尸体的可能性也是有的呢。为什么你能平淡的说出这种话啊你？你看我们的风谷君多可爱啊！这 是我看吗？哇，我自己看哦。风谷君，你不会帮我打开它哦？这个箱子里面到底是什么呢？锁子呢？这是红色的宝石，这是我们得到一颗红色的宝石，就是以前的记忆。卫星大人，你为什么丢下我就这么走了呢？明明约好了要一直在一起的，好寂寞，好寂寞，好寂寞。为什么我心烦，得待在这种地方不可呢？我也想到外面去，想要在碧蓝的海洋游泳。想要在白雪白的大地上奔跑，还有想要跟朋友一起玩。所以说，对了，全部都是这些人不好，把我关起来的后母、医生、管家爷爷，好恨。好，现在我们知道了，就是这个女生开始有了恨意，就赛尔玛 刚刚的看起来好像是赛尔玛，可是。忍耐不了孤独，于是开始憎恨人了吧？
戴尔玛似乎十分憎恨把自己锁起来的后母跟管家，跟那个女性的样子。可是看起来管家人跟穿着和服的女性看起来都不是坏人吧？还有，为什么塞尔玛不能从外面，不能出去外面，也是个谜呢？对，我们现在得不到的讯息就是说，还没得到讯息就是说塞尔玛是被关，为什么要被关在里面？其实不知道，可是好像是有什么隐情。嗯，该不会是最后走到结尾是塞尔玛知道真相以后就放弃怨恨了吗？好，我们继续看。孤独吗？看起来是还有什么隐情呢？等一下，获得怨恨的记忆，喝一口水。啊，再仔细，再仔细看一下。哎，等一下，感 觉卡到什么东西 仔细一看，有老鼠的尸体呢。不要说，我不想听。这种事情不用特别说出来也没关系了。默契真好。哇，他们两个准备要在一起了。天哪！哎，等一下，那我们现在有得到什么吗？得到两个红色的记忆。哎，那这边。你吗？嗯，不是你耶。这出炉灰是啊，炉灰就可以看这个了。嗯，炉灰看不懂吗？墓碑，嗯，炉灰看不懂这个，是德语白风，你看得懂吗？啊，是的，那个，简单来说就是把问题的答案刻画在墓碑上了。问题，墓碑是指这个房间里的石板跟墓碑吧？原如此，月光君一起解谜吧。啊，白风，你可以去休息，没关系哦。刚刚的样子肯定很累了吧？你是在耍我吗？我其实没有耍你的意思啊，白风君，月光君，比起这种家伙，我肯定能派上用场的。一起加油吧！这种家伙你在说谁啊？月光君肯定是我比较有用的，等着看吧。真是麻烦，这两个人，感觉这两个人有点怪怪的，这样子的，这样剧情的走向，我觉得10+8=3，这个人作者的数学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想想，要认输了吗？还没，还没，我已经快想到答案了。两个不服输的家伙，5+6=1，5+6=1，1+3=0。1+3=0，8+2=2。好，我知道答案了，我已经知道答案了，所以说我要刻在哪里？答案等于二。OK，这样就解开了。什么？这次又是什么了？路打开了耶！走吧。一直都这么想，月光君还真冷静呢。科科，感谢追随哦，感谢。SUGERMEOW 的追随，谢谢你哦。好，然后大家知道答案吗？大家知道，看起来完全没有问题吧？这些问题看起来很有问题啊，只是大家要知道答案吗？还是大家都知道答案了？大家都知道答案的话，我就不讲喽。大家知道答案吗？要我讲吗？还是大家想稍微解一下？哈哈。哎，我刚存档点在几秒钟，我来就回去一下，跟大家解说一下好了。好，回去一下。安安哦，Sugar 没有。哎，你是唐霜吗？你是降龙？我在降龙好像有见过你，你是唐霜吗？如果我认错，不好意思，可是我好像有印象。好，然后解说一下这个，啊，大家数学都这么奇怪，大家数学是怎么了？好，为大家解说一下，它这个题目其实以前有遇过，就是说它这个不是单纯的算式，是那个等等再到 FB 留言。好哦，你是唐霜吗？如果是的话，我直接帮你做。其实我认识你啊，你在降龙跟蓝玉那边有出现过哦。这个中间是那个感谢追哎幽静不要玩啊，对，这是说有几个圈，对。所以说10+8，十那个后面零是一个圈，八有两个圈，一共是三个圈。
好，这个呢就五加六，六只有一个圈嘛，所以说答案是一。五没有圈，这个一加三等于零，因为里面没有圈，所以说就是零。这八加二等于二，八有两个圈，对不对？有两个洞，就是二，所以说不要追随过的我都不会说了。就是九加六，所以走九加六的后面有里面有两个圈，对不对？所以说答案就是二，因为这个解谜其实以前就遇过了，所以说我就瞬间答出来了。还是大家的数学坏掉了？刚刚大家都觉得他自己的数学坏掉了吗？好，那把问题的答案刻在墓碑上，是这么写的。对，最近有追降龙大大，对，我有看，因为我记得你的名字。还有你在楠楠玉那边有留言啊，我也知道你叫唐双。好，那个人是月宫君。嗯，果然不是我错觉，原来想杀我的是那个月宫君啊。原来我刚也没有看错，把我埋掉的是那个假的月宫君，真惊讶，居然有这么像我的人！妈妈，这样也好，去追那个假的我吧，还是算了吧，太危险了。如果又是被谁袭击的话，又会怀疑我的吧？在那之前搞定他。那我也要去，白风，你害怕的话，待在这里就好了。谁会害怕？我肯定也是会跟去的吧。怎么办？这两个都是没办法拉下脸的人的感觉，就是说，对自己的面子是非常坚持的。啊，感觉他们两个之后绝对会在一起，相信我。哎，好吧，那月宫君就不能跟光在一起喽。月宫君，快点去追那个假的你吧。嗯，所以他们两个都留下来了。哎，这边好像也有一个坏结局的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。这时间内，六乘四等于多少？照怎么算呢？等我一下，我用心算，我用心算给大家看。630加六，62加二四，二四二五二，二五二，二五二等于是八八二八八二。好，我的心算，德语吗？写的什么东西？那个，我哪记得啊？一月。呵呵呵，不用计算机，看我的，我哪知道啊？DEKSTS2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 EA 吗？我不行 EA。DEKSTS2，这是什么呢？哎，这怎么算啊？怎么看？短时间内看不出来呀，其实 K3。啊，反正我们这一次目标是死掉，所以没关系。其实作者也很好，其实这边就给我们这些数，给我们10个数字选项而已，这样可以硬 A。这个就慢慢来啦，因为我先得到答案。诶，为什么四啊？我们先得到答案之后再慢慢来。最好是啊，这怎么心算的？计算机，计算机拿出来，计算机，六三一乘以四二七。嗯 我刚因为那个需要稍微想一下，就每个人找到机会不一样，跟那个心算不太一样。如果心算，我觉得在两位数的心算，我个人是一个非常，我个人是非常快的。可是这种三位数的怎么算呢、啊？好，时间到了。对，我等下要去看另外一条路，可是我们先得到坏结局再说。这边应该可以得到坏结局。对啊，所以说要死掉，哎，超夸张的，哎，刚刚那心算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家一定会手忙脚乱的去啊，计算纸、计算机。可是我觉得初三嘛，太过分了啦。我觉得初两嘛，像我就算得出来啊，有人就算不出来，这样有人就可能就不会心算。可三嘛真的太离谱了，正常人连三嘛太难了吧？刚刚的声音是什么呢？在哪里的门打开了吗？好，总之我们先换结局，坏结局。嗯，不是吧？是咒学姐？怎么会这样？她为什么会死掉？学姐，哦，太漂亮了，这个图，这怎么会骗人？为什么？讨厌，不要！咒学姐，张开眼睛啊！
那如果做学习死掉，也是我们回不去的意思。啊，投喂木桩给？怎么会这么残忍？米奇安安哦，这是第三个坏结局，妖室。什么是妖室啊？妖室，这第三个坏结局。哇塞，这个图其实作者真的蛮厉害的。对，奏学的眼睛一直开开的，他眼睛就是开的啊。你们要看小豆的眼睛，我要开到什么时候啊？啊，对吼，哎，对吼，他平常眼睛是盖起来的耶，他第一次张开眼睛哎，对耶，他第一次张开眼睛，原来他眼睛是这个样子颜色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再看了。右方门的密码是5956 5656。如果解谜卡住的话，请走右边的门前进吧。解谜什么，就让它飞走吧。再说右边那个不是解谜了。我们看一下，右边。哦，哦，原来如此。飞走喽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来不及啊！刚那边有 bug，刚那边有 bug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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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想看一下，那边为什么会这样？这太夸张的，我刚才卡住。所以说我们反着走了。好，OK，就让他飞走吧。奏学姐，大家不要过来，快点逃！你是谁？为什么跟我看起来一模一样？飞走喽！逃走了，真的跟月宫君看起来一模一样呢。哎，真是一点困扰呢。谢谢你们救了我，说实话，真的很危险呢。赶上了，真是太好了。还有啊，刚刚假的月宫君的真身到底是什么啊？可能不只是刚刚的假月宫君而已呢。我也是这么想呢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还异口同声呢？意思是还有其他的假月宫君吗？不是那个样子。等大家汇合再说吧。这个宅邸可能是比想象中还要危险的地方，也说不定呢。好。作者骗我！哇塞，已经化为白骨的尸体，我没看见，我没看见哦。很害怕吗？真丢脸呢，哈哈。脸就在一起了哦，看来那个，哈哈哈哈哈，风骨也怕的要死。米可安安哦，好，请成佛吧。放着。沾满血的鹤嘴锹，嘿，鹤嘴烤镐，是铠甲，就是所谓会憧憬这种事情的年纪吗？什么？我很孩子气，真抱歉了，我可没这样说。你这样的，你就是这样的人，是我不好。哇，这是钱呢！哇，好厉害呢！金子山呢？宅邸到底多么富有到有这么程度的大富翁呢？如果是拥有这么大财产的家系的话，说不定直到现在还后继有人呢。如果有子孙的话，或许还有后人吧。好，所以说我们要怎么回去？没什么在意的东西。光的妹妹有出现吗？光的妹妹小明啊，小明已经出现过啦。安时控，安时控是什么东西？这个人偶，灵异学长说材料是人类呢。材料是人类吗？没办法想象人类所做出的事情呢。这里就交给我吧。这种程度的灵的话，我是能操纵的。嘿。哦，哇，好厉害！不愧是奏学姐。嘿嘿嘿，谢谢。哎，什么？刚刚那是什么？操作灵体，灵媒师，不，超能力之类的吗？奏学姐居然有这种超心理学吗？不对。可是不管怎么想，都太超现实了吧？现状早就已经非现实了，好吗？放弃吧，不需要去理解，接受就好了。啊，好的，
接受就好了。怎么一上来就是你这个人？那我们找到三个结局了。赛尔玛要进入赛尔玛的幻想世界了。利希特，利希特，好冷，好痛苦，好暗，好寂寞。利希特，利希特，那里有谁在吗？啊，你来了呢，等咯，一直在等着呢，为了现实约定来咯。利希特，利希特，利希特是谁？我忘了。啊，那，哎，什么？你是谁？哎，这些断断续续的不明的句子。刚刚那是利希特跟塞尔玛见面的时候吧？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导致他们的感情变差了吗？约定，这么说的吧？跟这个约定有什么关系吗？未安安哦，得到背叛的记忆。走，死小鬼们，你们在哪里？回答我啊，混蛋！看来是那个傲娇出现了，将门来接我们了呢，快去跟他会合吧。哎，将门是干嘛？等一下，我怎么跟你会合啊？等一下。音很像是打学姐。对啊，有点像。终于找到了，走，你没事吧？我们没事哦，小将们，谢谢你来接我们呢。不是我们吗？虽然是没有关系啦。哼，反正你一定是跟嚣张小鬼在一起吧？这样肯定是没问题的吧？哎，将们先生对月宫君非常信赖呢。你为什么这么想呢？只是这个解释吧。真的不坦率呢，小将们。不过我懂得哦，你这个傲娇。所以我们还是回去吧。当然，对我来说没有什么不可能的。那就快点回去吧。是啊，快点回去吧，已经不需要待在这里了。哎，为什么是你们在发号司令啊？可恶，可恶！快点，你们真的给我记住，敞开吧，怨恨之间。好像有点中二，可是，好吧，明。有没有在这里呢？咒刚刚已经死过一次了，可是我们刚刚看到咒的眼睛了。对，我们第一次看到咒的眼睛，哎，他眼睛是红色的。好，他还在为他的妹妹担心。回来了吗？追忆的记忆跟怨恨的记忆都找到了，接下来该怎么做呢？该怎么做呢？我们所得到了所有的记忆。三个马卡龙已经消失了，马卡龙已经离开这个世界了，现在变成米奇了，米奇接管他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的寻找，看看已经没有可以去的地方了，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？如果明也在那里就好了。明是不是因为很害怕在哭呢？我不快点去找他的话，我也肯定一定想同样的事情吧。还是问猫，有很不祥的气息，小心一点，是这么说的哦。还道真，你为什么在这里？道真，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在做什么啊？稍微在做点实验。虽然只是片段看到塞尔玛的怨恨，不过要在这里洗清他的怨恨似乎挺困难呢。但是怨恨之间如果没有洗清怨恨就不会消失，所以一生都得在这里了吗？不是哦，可能马上就可以回到现实也说不定呢。回到原本的世界之后，离开那间屋子就好了。的确，要是能够离开怨恨之间的话，就没有必要洗清塞尔玛的怨恨了。不过这种事情能办得到吗？妈，凡事都要尝试呢。在做什么？啊，月宫学长，有事情想试试看呢。有事想试试看。我似乎是即使没有被将门学长召唤也能来到这里，所以呢，我在想会不会我能够以自己的意识离开这里也说不定呢。啊，原来如此。诶，所以说他能有自己意识的话，比方说我们之后要操控剑一咯，是这个意思。
利希特，他怎么出现在这里？利希特，你是利希克吧？在尔玛，利希特，约定，你想起来呢？是，我不是利希特啊，我只是小光。所以我才不是什么利希特啊！还有约定，到底指的是什么？约定。约定，重要的约定是什么？我才不可能知道是什么吧！而且我不是利希特啊。哦，那个是，是在这个空间里找到的记忆的宝石。好，小奈晚安哦。幽静晚安。有啊，我讲了，刚好讲了。记忆的宝石。被塞尔玛吸收掉了。约翰的声音变强了，塞尔玛的样子有一点变化，不过总觉得比刚刚有种更不好的感觉。对，对呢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想起来呢，离别的寂寞，礼物的喜悦，羡慕的忧伤，恐怖的悲伤，还有孤独与怨恨与背叛。那个"与"为什么要加一个顿点呢、啊？后母大人他们把我关起来了，没办法交朋友，也不能去外面玩，自由什么的我一直都没有。憎恨那些从我身上夺走自由的人们，好恨，好恨，恨到想要杀死他们。这种憎恨没有尽头。真的是这样吗？亚美利亚的后母大人、管家爷爷、钦州先生，还有，这个人是不是有双重人格啊？照耀着我光明，照耀我的孤独的光明，非常温柔、美丽的，是谁？达波安安哦，虽然不知道怎么了，不过现在是好机会。小丫头的男朋友，快做些什么？我该怎么做才好？那这样怎么样都好，快一点！是怎样啊？那个，关闭吧，怨恨之间。哦，直接关闭了。你还是不要睡好了，真的假的？如果累就休息呀、啊。对啊，醒醒，罗辉君。回到这个地方了。这里该不会是月宫他们说过的宅邸的地下？似乎是呢。目前看起来应该是成功离开怨恨之间的呢。应该是呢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觉得岩石好像有点多呢。如果是弱石的话，这里也很危险呢。说的也是呢，反正有挡住道路的岩石，有碍事石头的话，就打坏吧。哇，好，那我们就先休息5分钟。我们在这里做个存档，应该在这边吧？那闪出的人谁啊？我没有看到啊。好，那我们先休息5分钟。这是我们的第4集的怨恨摇篮曲孤独的邂逅，已经玩了3个坏结局了。那我希望下一集可以玩到真结局。